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台北市中山区大直街巷仔内有一摆厝5、6栋徛家，若像受到附近施工的影响，昨暝熊起一边，规栋塌落去一层楼。经消警甲住户144个人拢疏开，市府嘛有先管红门头抢救，那详细原因要给你调查。往那边，往这边。住户早雄公公收拾的行李，赶紧撤离到安全地点，因为台北市中山区大直街附近的巷仔，初一暗时发生民体出入去下陷，警消赶到现场疏散住户，各有封锁线警戒。现场一直传出爆炸声音，而且暗时10点外，一栋民体佫出现下陷，当场2楼正做1楼。这巷仔内有一个海沙厝最近的途径，根据台北市机关表示，建成动工了后，附近的厝发生壁溃，不过向建商反映，却无得到适当的回应甲处理。工地的工人先喊他们里面内部的工人赶快疏散，那已经疏散了半个小时之后，才通知这边的住户要疏散，所以这里的住户相当的生气，认为他们简直就是草菅人命啊！台北市长蒋万安也来坐镇指挥，各用关键的方式进行监控。目前有35户144人，先用专家车疏散到市政大学了后，搁去旅馆安置。初步了解施工的工地现场，因为往下开挖3层，但是并没有马上做这个大底，所以造成现在目前了解是连续壁都破裂，所以我们即刻的用灌浆的方式，让压力再把它撑回。当然，他们第一时间。就在蒋万安受访的时阵，现场佫传出声音，因为厝即马不只是厝气，还佫下陷的情形，已经扩大疏散范围。台北市府强调，一定先考虑市民的安全，佫强烈呼吁民众唔通等厝摕物件，才别发生危险。等确定现场状况稳定落来了后，会马上通知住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